刚和发小领证结婚，他却不让我睡觉。睡觉啊，老公回家了，媳妇儿。那我都答应你不搬走了，外头这么多地方，你随便找个地方睡不行吗？你总不能让我睡地下吧，是不？你有地方你住不错了，宝贝儿。冷静期呢，老公。冷静期过了，就算离婚了，咱俩哥们儿不做了。就为了做哥们儿更不见了，宝贝。我打地铺，好不好？你就非得睡我旁边呗，互相培养一下感情，万一很合适呢？你走，哎不，你别走，你别走，赶紧捂。行，我住厕所行吗？你半夜别上厕所啊。哎呀，你烦死了，那咋整啊？媳妇儿，你干啥呢？媳妇儿，你有病吗？我都让你进来了，你就睡觉呗，你管我呢？关键媳妇儿，我有一个问题啊，地下太凉了，你干嘛呀？被子，被子拿着，这一套被褥咋整啊？这我就借个脚行不？那你这么的，我大方点行不？啊，我给你这一条，你可以侧着身子睡，然后我在这边，然后你不越界。那你往那边串串去啊，哎。媳妇儿，你干啥呢？媳妇儿，你别着凉了。